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美纯，欢迎收看2月15号礼拜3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关电环保工程曾经被环保署规划做空气品质净化区，规定10档内未当开发或者是转移用途。一直到103年改建了后，市府将这片土地规划成休闲运动公园，将荒地变作景观园区，将会大大提升市民的生活品质。这片种满绿树的土地原本是开发关电港区为了回馈地方所划分出来，定位做公园用地。但是该土地属于国有，并不是地方管辖，而且容易淹水。民国93年被环保署规划做空气品质净化区，10档内不得开发。而到当10档期限已经到，市府配合一区一公园政策，并且甲土地管理者经济部甲局合作，将该地将近5公顷用地转化成运动休闲公园。15号即天举行动土典礼。关电区环保公园改善工程动土一枪头，开地平安人心地国一枪头，动土顺利连续。即摆未来，毋是咱的手法，就是有3项啦，就是讲保存啦，就树啊保存，有路用的所在保存，若无路用的，咱当然就甲减量啦，了后再用建筑师的设计，甲伊串联起来，有步道给咱串联。那么增加的部分包括这个骹球场，佮有迄个棒垒球场嘛，佮有槌球场嘛，这个咱用预算甲做起来，一次到位啦。但是最后就是讲，请大家有公园了后多多利用，有若请大家多多爱护，多多利用，大家来遮佚佗，多多爱护，互这个公园的环境会当继续维持安尼。对乡亲踊跃出席盛访，会当看出地方对这个公园的期待非常的大。干部局嘛表示，未来将关电运动休闲公园打造成为台南景观立体化的典范。而整个工程预计伫今年7月完工，提供市民一个运动休闲甲自然生态好去处。台南新闻张伟忠、郭博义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由市长率领各局处召开天高的誓师大会，宣示今年度全面防疫的决心，同时也呼吁民众全体总动员，每礼拜拢爱清理环境甲卫生员。首先，伫个趣味的检西布袋戏宣导局当中，甲开序幕。上新上出路的原则，会来消灭登革热、天高魔，就是科技防疫，用这个创新的科技辅助传统的防疫技术，提高防疫的效能。伫经过104年天高热严格考验以后，市府即马全面性而且量早就来做好防疫的工作，所以包括卫生局、环保局以及侪相关部会，做去年的成果以及今年未来相关规划报告，予市长、中央、地方病院相关单位来了解，来推动进行。那防止扩散的部分就持续进入到我们去年这样的一个经验。如果有确诊个案，我们的 SOP 公所立刻成立应变中心那这样子大家就马上就启动。那各级的单位都会来依照这个应变中心来启动。那另外呢，除了有这样的一个特定情形出来以后，我们就开始要强化周边的资讯、化学喷药，还有等等的赶尽杀绝的这个工作。市长也表示，不止天高热，希望其他的疫情嘛爱提关警觉，小心来防范。今天虽然是我们有举办登革热的誓师大会，那不过今天的会议这个是法定的会议，就是每一年大概在这个时候我们都要举办，各县市政府都要举办全面防疫的会议。除了市政府的同仁以外也要邀请在台南市
各单位的代表共同来面对。所以呢，我们面对今年要面对或每一年要面对的疫情，不是只有登革热，包括斯卡病毒、流行性感冒，包括肠病毒、日本脑炎、禽流感等等，这个我们都必须要全盘去应验。最后，市长也表示，今年的新目标是要结合创新的科技，来打造一个智慧防疫的城市。科技防疫，智慧城市。台南新闻网只好采访报道。台南市日前伫日本古迹设立日本群马县水上物语交流馆，希望借此推动两地观光交流。议会国民党团上午召开记者会，批评市长赖清德鼓励市民集中被列为核灾食品管制区的群马县观光旅游，品尝当地水果，因认为这根本就是无咧顾台南市民的健康。台南市日前由旅游工会甲日本群马县水上町观光协会伫市长赖清德甲水上町町长的见证之下，签订友好协定，推动双方观光交流。但伫政府禁止核灾食品的同时，市府却鼓励国人到核灾地区观光。互议会国民党团是认为调批评市府无顾人民的性命甲健康。对赖清德市长亲自大力鼓吹的，要我们台湾乡亲、台南乡亲去的这个点，我们很有意见。要借今天来请教地方政府的官员，为什么市长会冒着把台湾人的健康葬送的风险，如此这般的鼓励我们去核灾区？去观光、去旅游。对此，卫生局表示，伫双方签订友好协定的当天，现场并无食品的展示。另外，也提醒民众到当地观光旅游，伫品尝当地农特产品的同时，上好也是爱选择有经过官方检验合格的，比较安心。鼓励观光交流啦，那去水上町的话，就是体验美景美食哈，是基于外交的一个礼节啦，互惠的一个礼节哈。那市长的意思是说，去日本品尝日本人他可以上市的一个食用的农产品哈。那日本在他们的农产县市呢，只要是检验合格，它是可以销到日本各地，不是只有群马县的哈。对此，国民党团也是呼吁民众尽量莫前往核灾地区观光旅游，较袂有健康的疑虑。台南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0206大地震满1周年，各项重建工作一步一步进行当中。为了提供被地震迫害家园的灾民完整的协助，市府社会局安排1号1位社工，而且依照每一个受灾户的需求甲状况，提供多元的照护。今仔日的专题报道，就带大家来关心社会局是安怎帮助受灾户重新建立新的生活。大楼倒落来，家园破碎。2月6号地震造成台南市200位市民伤亡。台南市政府社会局伫第一时间马上是启动医护与社工的计划，动用200位的社工人员，一家一户做访视，成为受灾户甲市府的桥梁。在这个过程里面，几乎是只要是这个家庭的所有的大小事，所有的需要市府这边协助的，都是以社工这边当窗口。那他们告诉社工，那社工很高频率的去做访视或者是电话那随时他们都可以联络到社工。那社工可以掌握，就是说，所有他们的需求。那市政府这边在做各种计划的时候，也比较能够符合这个民众的需求。地震过后，来自各地的爱心引入台南。根据社会局统计，到106年1月13号为止，2月6号赈灾捐款总共为42亿6811外万。为着有效运用这笔金额，台南市政府成立了2月6号赈灾复原中介小组，由市长赖清德亲自主持会议，订定46个计划，专案来管每一个受到地震影响的所在。有了社工，他就是随时把民众的需求，还有找房子的困境等等的这一些，就是每一户的这个社工，他随时回报给市政府这边的各局处。那各局处能够会诊，因为我们也有所谓的一个
这个小组。那我们这个小组呢，就能够加以这个解决。好，不管它是可能是钱的部分，好，那它租金的部分、申请的部分，还有等等的种种的它的生活物品的需求，还有媒合这个社会大众所捐助的物资。要如何知影民众的需求？社工师是关键的角色。有16多档社工经验的社工师张淑梅，在这个地当中，负责的家庭是维冠大楼的住户洪嘉义一个3口。洪嘉义在地当中失去双脚，太太杨维妮加拄出事的后妻晨晨是受到轻伤。一发生的时候，嘉义是用他的肉身去把小孩跟太太抱住，所以他的受伤就是被压的时间最久。对，那小孩子是庆幸是轻伤而已，所以住了加护病房没有几天，就先让保姆带回去24小时照顾，因为妈妈在高雄，然后就是嘉义还在加护病房，所以我们社会局这边也有协助，帮他支付那一段期间保姆费用24小时的保姆费用，让保姆可以全心全意照顾小孩，对，也让那个维宁跟那个嘉义不用担心。亲像洪嘉义这款重伤的伤者，考量到未来因伫就业甲生活上的困难，社会局伫发放善款的方面，也提供了身心障碍补助金，希望会当互这笔爱心发挥上大的效益。好，身障的这个比较大笔的只有2位，哈，这2位就是截肢的，一位是截双肢的洪先生，那一位是截单肢的李先生。那他们我们又知道说他们未来在就业在生活，因为那个是很确定他没有办法复原的，哈，终生没有办法复原的，所以我们又加了这样子的一个计划，就是身障的从这个100万到150万，所以洪先生他是拿到了150万，那身障的部分，那李先生是100万。除了互受灾户经济上的协助，处理了后的生活等等各种的问题，社工师必须亲身访视，依照个别需求甲状况，适当的连接民间社会资源，提供每一个站边的照顾。因为有考虑到嘉义他后续有可能出院的话，他需要一个无障碍的生活空间。那我们社会局这边的话，有委托伊甸基金会去承办身障个管中心跟辅具救援中心，然后有在大林国在这边设立双福园区，那边也是为无障碍身心障碍就是那个身心障碍朋友设立的一个无障碍的住宅空间，所以我们有做这样的一个资源的连接跟媒合。为着帮助受灾户重新站起来，市政府甲民间团体拢做了真侪努力，只是上侪关心无形之中也变成一种阻碍。社工师就希望外界会当互因一点仔空间，互因早一日回归正常的生活。整个来说，我们还是期待他们这一家能够早日回归到正常的常轨来。好，因为可能目前太多外界的关心，好，可能3不5时就需要接受一些外界的一些可能探视啦，或者是一些安排这样子，我觉得对他们来讲是一个打扰啦。那虽然他真的是就已经失去了双腿，可是毕竟生活还是要往前进，那他们还是有他们的理想跟目标前进。为期3档的生活中间服务，对真侪受灾户来讲，可能一定会当重新过新的生活。但是，若是失去爸母的囡仔，就需要有亲人的关怀，甲长期的经济补助。这方面，社会局也做了完善的规划。那他们因为父母的往生，所以也有这个500万这样子。那我们都给他们做信托，对，因为为了孩子，他有的可能有的才3、4岁。好，那他可能后续是由亲友来照顾，就是说每一个孩子他可能大概1万5、2万这样子，然后每个月提拨给他，那这样才不会整大笔钱都突然的就被用掉了。所以这个是保障他未来到成年都能够有所保障。我们接受很多人的帮助啊，要让大家说看到我们能够重新再开始。不一定真的要站起来，心里站起来比较重要。伫为了好地当满周年，这段时间有受灾居民重新开始工作，有红鞋仔出世，有中介工程正在进行。
有更较侪受灾户，伫台南市政府社会局的协助之下，渐渐行出商店，因学习展开笑容，影响新的生活。2、3，感谢你的爱，谢谢社会大众给我们的援助，谢谢。谢谢。咱先去关节，马上登来新闻现场。药物成瘾会使大脑神经传导物质分泌异常，结果脑内的小兵成天只想着吃药，不想好好工作，身体思考都罢工，行为不受控制，还会有耐药性戒断症状可引。被查获前主动寻求协助的病人不必担心法律刑责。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分甲南分署为了落实在地人才培训，开设真侪课程，并且甲南洋科技大学合作，邀请美容造型设计系老师来现场指导。上午搁伫个诊所头前，展示安怎结合医学美容甲行动美容。运用上新的技术，将面顶的条仔清除。这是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分甲南分署甲南洋科技大学美容造型设计系所共同开设的美容管理产业人才培训课程。10号一天，伫阿兰区恒安耳鼻喉科诊所现场示范。议员郭清华嘛出席观摩学员专业的授教。产官学合作推动医美美容的课程相当不错呼吁政府要注重产官学的合作多推动一些相关的产业也能够带动整个社会的比较好的风气。所以说，我们这次呢，选定在我们这边呢，新安诊所帮我们安南区的我们这边乡亲呢来体验这个高科技的一个无痛清粉刺，然后无痛的美白保湿、无痛的电波拉皮都是很安全的。下一期我们还有劳动部的第2梯规划，我们在3月份就会有。那我们希望说，我们台南市的市民呢，如果想对第2专场有兴趣的话，可以来我们学校这边报名，也可以在我们慈济时尚美学管理协会这边都可以来报名。对着美容管理产业人才培训课程，会当为学员提供工作机会，和社区有美型创业的机会，嘛，和恒安耳鼻喉科院长甲护林拢感觉相当敬佩。很荣幸此次劳动部委任南荣科技大学所举办的美容科技人才产业训练合作专班，能够在信安耳鼻喉科诊所所举办。觉得体验完这个医美级的新科技我觉得自己的皮肤原本是属于比较偏暗沉跟蜡黄，那我觉得整个很明显的改善，变得比较白皙跟透亮，而且像之前居家早上醒来都常常会有像脱皮掉白屑，现在也变得比较保湿，然后并且也比较有弹性。那自己本身觉得也很感动，也很认同像王老师这么多年丰富的一个教学经验，栽培了许多学员能够出去自己独当一面，创造了许多就业的机会。为了培训在地人才，分甲南分署甲南洋科技大学更是用心规划课程，未来卖持续开课，都希望结合产学双好优点，来提升在地就业的竞争力。电新闻张伟忠、郭博义采访报道。由全国13间文学馆共同推出的春日文学探险记活动，其中台湾文学馆也安排侪趣味的展览，佮设定真侪关卡，顺利通关的民众会当得到限量的书签，佮有机会抽到好礼。趣味的台湾文学馆春日探险，就伫咧馆内展览当中，有的是爱完成简单的任务，亲像是伫咧展览布置情风翕相，甲朋友留下美好的回忆。有的是必须爱动脑筋，解答出这岛仔四周边的谜题，才会当顺利得到密码，拍开一个藏宝箱。一寡隐藏的关卡，
也互本来只是参观欣赏的展览，变甲更加有互动性，更加趣味。那我们在几年前就结合了文学馆的家族，我们这一次也透过我们馆的一些整个活动的小设计，跟全国的各个北中南相关的文学馆性质的一个博物馆联合举办了这样子的一个春天的适合亲子的一个活动。那比较不同的是，我们甚至在每个礼拜都在我们的脸书上，事先的暗示公布，我们要提供给家庭的一些比较简单的一些文学的一个谜题、文学的议题的一个探索，适合亲子一起来文学馆来走动。非常适合亲子的春日探险游，现场有济会当亲自动手做、动手画活动，也有济适合翕相的古锥布置，会当帮助民众以轻松的方式熟悉台湾的文学文物，增加文艺气质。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迈入高龄化社会，老年人的照护问题愈来愈受到重视。其中因为老大人跋倒会增加失灵的风险，所以针对预防跋倒，现代病医甲芬林科技大学的联手合作，研发出一项会当观测行路形态 APP 软体，这会当提供个人化的复健甲治疗的建议。由现代病院甲芬林科技大学资讯工程系合作研发的高 App 软体，透过卡巴监测装置进行行路的测验，再透过蓝牙、智慧型手机甲网络来建立监控的机制，借此来找出跋倒的高风险族群，提供个人化的复健治疗甲建议。第一个要先安装这个软体 Go APP 软体然后在你的那个脚上搭配那个穿戴式感测装置。然后那个穿戴式感测装置跟你的那个智慧型手机连线之后，它里面那个软体就可以帮你计算出，你走路的品质如何？那可以提供说那个医生知道说，你需不需要一些更进一步的复健的训练啊，或是有其他的那个辅助的方式的协助。透过资料会当帮助医师甲患者了解复健的情形，以及是毋是应该使用倒一种辅助工具来协助病人行路。配合着政府将要实施的长照2.0计划，透过这项 App 软体，希望针对老大人容易跋倒的问题，量早进行预防甲治疗。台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不少人若有咳咳嗽声的时阵，拢会先怀疑是毋是感冒来引起。不过事实上，声大发炎、结连、长期食薰啉酒，嘛有可能造成嗽声，甚至引发肿瘤。所以，医师提醒民众若是长期嗽声，就要量早就医治疗。大部分的人应该拢有过嗽声的经验，除了感冒以外，亲像声带发炎、伊扯声，或者是爱唱歌、需要长时间讲话的人，会出现声带长茧以外，长期啉酒食薰，更有可能造成肿瘤，千万唔通疏忽。你长期的去使用这个声音过度去说话、大声说话，那这时候它声带表面就会造成这个长茧。或者是俗称的这个就是俗称长茧的，或者是声带息肉这样子。那再来就是这个恶性病变的部分，就是说有人长期抽烟，这个有这些致癌因子，那造成它表面长出这个恶性的肿瘤，那这个也会造成比较严重的声音沙哑，甚至还会造成一些呛咳，喝水容易呛到的情形。那再来就是这个喉返神经它的传导上面有障碍的时候，也会造成这个声音沙哑这样子。最常见的就是这几类这样子。医师指出，亲像喉糖、枇杷果，拢只有保养的功能，提醒必须长期讲话职业，爱适当的互奶后休困，啉茶补充水分，滋润声带，同时也爱戒薰戒酒，较少食上烧、上咸的食物，才会当避免嗽声。咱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咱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在分的天气，温度14度到23度，袂落雨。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加阵风是8级。感谢你收看2月15号的中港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美泉，咱再会。